行了，我知道是你。玉蓉，你今天没生气吧？生什么气啊？哦，就是聘礼的事儿吧，我是真的不知道，是我爹他自作主张的。不过玉蓉，这次爹也是为咱们好，咱们就听他一回吧。我发誓啊，以后的事儿我保证不让他插手。我没生气。你怎么会觉得我生气了？我是那么不通情达理的人吗？啊，不是不是不是，玉蓉，你可是全天下最通情达理的女子。那你还说我生气了？我只会为两件事生气，一个是你欺我，二一个是你瞒我。其他的我都不那么在意。你今天对我这么坦诚，我当然不会生气了。真的？真的。而且我今天还要谢谢你，我从来没见我爹这么开心过，他今天真的很高兴，那嘴咧的。所以我要谢谢你，也要谢谢你的父亲为我们做的事儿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怎么还这么严重啊？都下好几天了。你是担心这雨耽误咱们的婚期吧？玉蓉，你放心，甭说是下雨，就算是下刀子，我也照样娶你。走，咱们去给他们敬酒。哎，少爷，这恭喜少帅取得家福。恕在下眼拙，阁下是？鄙人局内商会会长，对少帅仰慕已久，只是苦于没有结交的机会。闻少帅今日大喜，冒昧前来讨一杯喜酒，望少帅莫怪。哦，原来是大名鼎鼎的竹内先生。听说贵商会乃是东洋的第一大商会，生意遍布亚洲，只不过赵某人位卑人轻，不敢结交啊。我来的时候正好碰到盛老板离开，听说他要去广州，主动舍弃赵家这样的盟友，我真替他感到遗憾。不过我想这也正好是我们商会的机会。不知道我能提供给你们日本人什么机会啊？我听闻东北不是很太平，与您有杀父之仇的吴培搭上了王将军的线，已经整合了盘县的势力，恐怕下一个目标就是东北，然后便会直指你们赵家。